运20B 换装中国芯之后，将开启下饺子模式，其战略意义非常重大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强少。被网友称为“胖妞”的运20飞机，过去一直使用俄罗斯的第30 KP2 发动机，其运载能力无法达到设计指标。但是，随着涡扇20发动机的量产，运20B 近日首次出现在中国人民解放军空军的序列中。央视报道的画面显示，一架运20B 正在装卸货物，而这些货物随后在空降演习中被空投下去，参与空降突击任务。判断一架运20是否换装了涡扇20发动机，其实呢非常简单，从外观上就能看出来，因为涡扇20发动机的直径可要比第30 KP2 粗得多。第30 KP2 的最大推力为12000公斤，而涡扇20的最大推力高达1.4万公斤，再加上它的节油效率更高，维护性更好，使用寿命更长。可以说，涡扇20相比于老式的第30发动机，整整上升了一个台阶。运20换装了涡扇20之后，将首次达到设计指标，具备空运 99A 主战坦克的能力。在运20换装涡扇20之前，西方卫星发现中国总共量产了将近20架运20A， 而换装涡扇20之后，有可能会开启运20B 的高速生产阶段。现在的问题是，运20换装了涡扇20之后，到底有多大的战略意义呢？首先，更换了新型动力装置的运20B 将会提升其向前沿区域运送重型武器装备和军用物资的能力，支持解放军在更广阔的亚太地区开展任何类型的持续行动，也可以支持建立前进补给基地。换装涡扇20发动机的运20B， 其运输效率的提高，不仅仅是航程更大，载重能力更强，它将改善这款战略运输机在野战机场上的起飞能力，这对于战略运输机而言是非常重要的。第二，换装新型动力装置的运20B 的运载能力远远超过1276。早期的1276它的最大载重量只有40吨左右，而运20B 则超过60吨，它可以运载 99A 主战坦克那样大的重型货物，也可以快速运输红旗9这样的大型防空武器系统。更重要的是，随着载运能力的提升，中国终于可以研制相对重型的空降步兵战车了。这对于空降兵的机动作战能力意义特别重大。俄罗斯的空降兵也具备重装空投能力，但是他们研发的空降战车防护能力很差，关键是在于皮太薄，抗打击能力不足，在乌克兰战场上损失惨重，还抗不住机枪的射击。其根本原因就是装甲太薄了。俄罗斯之所以设计这种比较轻的空降步战车，主要是受它最大空投能力的限制，也就是受到1276最大空投能力的限制。而中国的运20B由于载运能力更强，可以为其专门设计防护能力更好的空降战车，这对于提升我军空降兵部队的机动打击能力可以说也是意义重大。第三，将配备了涡扇20的运20B改装成加油机，将更有能力支持中国空军进入西太平洋方向执行远程作战任务，这对于拦截美军的轰炸机具有战略性的意义。中国空军目前的加油机数量还不足，而加油机呢又是战斗机战斗力的倍增器，因此估计我军未来很快会弥补这一短板。而一旦大量的运油20B列装部队，美军将会感受到更大的压力。第四，中国未来还将会基于运20B研制大型战略预警机和空中指挥机。中国现有的空警500预警机虽然技术水平世界排名第一，但是我们还需要能够配备载人数量更多、电子设备更强的战略预警机，也就是战区级别的空中指挥所。这对于未来多军兵种联合作战能力的提升
非常重要。而发展空中指挥机，实现对各种战略武器系统，包括战略导弹核潜艇的指挥控制，同样也是不可或缺的。总体而言，随着运20B 的入役，中国战略空军的发展又走出了重要的一步。未来估计要进入新的下饺子阶段了，而且会发展出更多的衍生机型。我们可以关注一下中国新型空降步兵战车、下一代战略预警机的亮相。我们也将见证中国空军在西太平洋方向进行更多的战备训练。运20B 的入役，为中国空军走向战略空军打下了坚实的基础。中国在战略运输机的研发和生产领域，已经大幅度地缩短了与俄罗斯和美国之间的差距。中国军队不像美国一样要进行全球部署，但是我们必须要打造出一支让美国人心生畏惧的战略机动作战力量，这同样是中美竞争的需要。好，今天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